修为知识，请放掌。天台宗创始人智者大师告诉我们，我们在因地上用功修止观，就能够达到佛陀所训勉我们的、所提醒我们的应该得到的定和慧。有了定力，遇到事情才能够临危不乱，那么心也没有这么多的杂染，能够把一直在乱动的心，像猴子一样乱跑的心，能够把它歇止下来，心水能够澄净下来，那么这个杂质还在，于是我们水中的杂质，这垃圾要去掉，就是要借由修观，让我们达到智慧。心有的智慧就有光明，遇到事情不仅不会慌张，不会混乱，甚至还知道运用什么方法去面对问题、解决问题。在佛法来讲，心达到了禅定，就能够不受外界的诱惑和干扰。心能够有智慧，就可以突破许多的困难，把我们的这些烦恼惑业全部清除干净，让我们的心不再愚痴，让我们心只有光明，只有智慧，只有自在，真正的究竟解脱，不会受这三界当中的束缚以及随之而来的痛苦，在这里迷惑不已，在这里怨天怨地。智者大师告诉我们，止是禅定之圣因，观是智慧之由界。止是禅定的圣因，也就是说，我们想要达到禅定的这个结果，那最殊胜的、最好的因上的用功的方法，就是止的法门。观是智慧之由界，由就是来由，界是凭借。所以达到智慧的结果，我们所凭借的原因，就是要去修观行。由此可见，止和观这两个，智者大师告诉我们，就好像鸟的两个翅膀一样，少了一个，鸟都飞不起来。只有两只翅膀是很健全的、很健康的、没有受伤，才能够在空中自由自在的翱翔。因此我们看到这一句话，止是禅定之圣因，观是智慧之由界，这当中很清楚明白了，就告诉我们因果的道理。很多人以为因果只是跟道德、跟戒律、跟修善法有关，实际上我们可以再进一步来看这个因果，也就是跟我们的智慧、跟佛所说的种种的正见、跟这些义理是有相关的。如果我们能够把这禅定跟止观的关系连起来，因上修止观，就是果上得到定慧的最清净的殊胜的因。那么在因上有这个净因，就能够得到清净的结果，让我们能够真正的脱离三界、脱离六道轮回，让我们像这一些圣者、菩萨、佛、罗汉一样，都是最清明、最自在，不仅自己能够解脱，也能够帮助众生处理轮回苦，让大众都能够真正的到达解脱觉悟的涅槃彼岸。这个
就是最殊胜的清净的因果关系。我们上一支香讲了我们在修天台宗的三种止，从细缘守静止到至心止，到第三个就是体真止。体就是体解体悟的意思，真就是真性空性。我们借由去思维去体解一切万事万物，不仅我们的念头，还有外在的六尘，以及我们心当中这个六识，还有我们的六根，全部这个六根六尘十八界全部都是跟因缘有关的，一切都是因缘性，一切都是空性。那这个体真止，它是必须要去思维佛所告诉我们的义理，也就是我们必须要有正见的基础，要有因缘观的这个基础以及观念，才懂得如何来思维。可是既然它是一个思维的法门，照理应该是属于观行，但是智者大师把它归到止的法门，是因为我们借由初步的思维因缘观，能够达到让我们的心歇止，让我们这些妄念能够沉寂下来，让我们这个妄动的心能够被降服，最后达到一个极然极静不动的境界。所以它还是属于一个止的法门。这三种法门我们可以是次第修，也就是我们一支香一坐下来，首先我们就修细缘守静止。如果修得好，心是光明的状态，我们就不用再往下修其他两个法门。如果动了念头，赶快提起这个心力，告诉自己放下，就是放下两个字，就是最好用的一个至心止的法门。如果没有办法马上放下，还是在这里浑浑噩噩，那么我们就起善念，起净念，以念止念。再不行，心还是一样的妄动，我们就可以，既然它这么爱动，我们就让它去动。可是这个动就是变成是一个思维修，也就是动正念，动这个了解这个一切都是因缘法的这个思维修的另外的一个修行的法门。所以这三种止可以是次第修，也可以是不次第修，也就是我们已经教过的两种法门，这个细缘守静止以及至心止，看你自己跟哪一个相应，那么你就把这个法门直接拿起来用。譬如如果我们今天剩下了两支香，你要练习至心止，你就坐在这里，身不动，心不动，那刚开始靠在鼻端，渐渐的就把它放下，保持一个清明的状态。念头一起来，知道了，念起即觉，觉察有念头了，觉起即照，就是放下两个字，照起即止，也就是心达到一个歇止的状态。那么这样子，这三种法门，你要随便用哪一个，依你自己的相应度，依你自己对法门的熟悉度，还有你自己的心当中的这一些看似妄想比较多，还是昏沉比较多，还是会觉得无际无聊，就依照自己的法门随手拈来，选择一个法门来用功。这些法门都是相辅相成的。那我们最后就是把这个爱乱动的心歇止下来，达到三昧，达到禅定。但是我们要知道，
如果只有禅定的功夫，缺少智慧，禅定升起来，我们的烦恼只是暂时浮下去。一旦烦恼又在这里作祟的时候，我们还是有可能做出愚痴的身口意三业。在玄奘大师的《西域记》里面就提到这么一个故事，他说有一个仙人，他在修禅定，修了一万年，这身跟心都不动，因为不动太久了，于是啊，有这种子落到他的肩膀上，这种子就在他的身上啊开始发芽，慢慢的成长，最后长成了一棵树。长成的树甚至有鸟在树上面做巢。这仙人啊有一天就出定了，出定发现自己身上有一棵树，树上还有鸟，他起了一念慈悲，就不敢妄动，不敢把树砍掉，那么于是大家就称他为大树仙人。仙人在禅定的过程当中，烦恼也没有断，只是暂时就像在这个积在水底下的垃圾一样，表面上看到好像很干净，但是实际上这个水底下还是有很多的沉积物。有一天仙人出定了，看到了身边有一些妃子，这些妃子啊是国王的宫女和妃子，看到这些人秀色可餐，因为他的心没有断，只是暂时降服，所以这个欲爱心一生起来，他就想要把这些女孩子啊纳为己有，于是色胆包天，跑去找国王，跟国王说，我是仙人，我有很深的禅定功夫，你应该要尊敬我，恭敬我，我看到你这些妃子宫女非常的漂亮，你要贡献100位给我来伺候我。国王问了他的这些宫女和妃子，没有人想要去服侍这一位长得又干又扁又老的大树仙人，那最后只有一位宫女愿意牺牲自己，所以国王就把这位宫女送给大树仙人。大树仙人看到这位宫女，他想，我明明要的是100位，怎么只送一位给我呢？于是他从前面的贪心到色胆包天，到最后没有办法如愿以偿，于是升起了很大的嗔恨心，便开始去诅咒这国王和他的这些宫女们。他说，我要把你们这99位啊都变成老太婆，让你们弯腰，让你们的皮肤干扁，让你们的容貌变丑，让你们这一辈子都没有人要。于是啊，这99位就是因为大树仙人的禅定力太深了，他一诅咒他们，这些诅咒就成真，99位本来是很窈窕的淑女，全部都变成弯腰驼背的老太婆。这也就是在天竺的曲女城的由来，曲就是弯曲，这些99位女人全部都是弯腰驼背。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大树仙人他的故事，从他一开始发心修禅定，让自己的心能够定了10000年，可是在定的过程当中烦恼没有去除，就是不懂得要修观行，要去修这个思维修，才能够断除我们的惑业烦恼，才能够增长智慧，才不会被这些外在的境界所引诱，否则就没有办法像柳下惠一样坐怀不乱。我们刚刚看到了修行的这个因果关系，因当中修止修观，
果上就能够得到的清净的定和慧。所以我们坐在这里，把握两支香，把心念提起来，修至心止。这个法门必须要一而再，再而三的不断的重复练习，重复在这里能够不断的去圆律这个正法，圆律正知见，才能够让我们达到清净的解脱自在的境界。所以大众这支香跟这下一支香都练习至心止，也就是练习断起烦恼的相续心，把这两个因缘掌握好。两个诀窍，第一，断相续心，第二，保持不动，念起即觉，觉起即照，照起即止。大众继续用功。